看我都比我那个的比我现在小三十岁了，我现在比我大三。我说不行不行，我说他现在不是说没有，因为我真说了，我这么多年我是想跳的好。是。哎，那个屋里那两天就赖上了，这他外甥女挺好，真好。哎，我说你可拉倒吧，因为他知道嘛，都是他是燕台人嘛，他没知老情哈。原先我倒。